个视频彻底教你学会蒜蓉粉丝开背虾，记得交作业哦。首先咱们得把这个虾处理开，这道菜用12到15只虾。咱们这个虾头给它去掉，用剪刀从这个背部给它剪了，不要用这个刀，为什么呢？这个刀的话它会滑切到自己的手。如果不小心的话，用剪刀剪完之后，再继续用剪刀开背。有虾线的话，咱们给它挑出来，这样一小根，把这个虾线冲干净，然后，这个虾咱们要给它剪开，尾巴留住，打开才能放进去。接下来再准备2个龙口粉丝，咱们接热水泡一下，这样待会儿直接就已经半熟了，知道吧？切点小葱花，蒜咱们要用4到5个，给它南洋散饭，刀背给它压一下，就可以轻松去壳，再给它捣成很多蒜泥。咱们现在炒这个蒜蓉，起锅咱们烧点油，油热咱们把这个蒜末，咱们开中火炒它，让那个火苗在这个中间，不烧这个边上，把边上的蒜末烧熟了。这个油抽不算多，可以再加一点点，一点点就够了。炒个1分钟左右，把它那个生抽味炒没有。咱们来调味，现在生抽不用太多，1小勺就行了，不用放盐啊，因为咱们的这个蒜蓉酱比较少。1勺鸡精，来点白糖提鲜的，因为它没洗过的蒜它会有点苦。蚝油来个2勺。蚝油多一点，蒜蓉酱它才会又鲜又香。现在是非常有盐味的，有蚝油又有生抽的，知道吧？你们就是全程中火炒，继续炒个2分钟左右，结尾可以吃辣的，放点剁碎的小米辣。简单的一个小蒜蓉酱就炒好了。看一下咱们刚泡的粉丝已经泡发白了，说明现在已经很软了，它没有那么发硬。这个粉丝揪住这个勺手给它扯一下，它可以立马就断了，看见？不然它太长了，待会儿筷子夹到外太空去，它就不会断。这样把这个粉丝这样摆入盘中，有水进来也没关系，因为如果没有水的话，那个粉丝还更会坨在一起，对不对？把这个虾从这儿开始摆，均匀的把这个虾摆入盘中，这个很简单的，这样一个靠着一个慢慢的摆，就是那么的刚刚好。咱把这个蒜蓉酱给它舀到这个虾上，直接这样舀上去，待会咱们再给它调整一下，非常的随意，非常的家常。OK， 咱们再用个筷子这样调整一下，让每一个虾上面都能均匀的裹上这个蒜蓉酱。水开上气，就是这个水已经烧开了，咱们把这个虾摆进去蒸，但是小心一点，这个上面的水会非常的烫。这个时候咱们要怎么办呢？就用2块帕子包住自己的手，这样那水蒸气飞不上来。哎呀，别呀！我的乖乖爷，OK 啊。宝宝们，我平常这样做的话，都是可以一下放进去，不会熏到手，这样也会有湿乎的时候。如果你们不熟练的话，就不要这样。你可以先把水烧开，这个时候咱们再把这个盘子打到中锅里面，不管是圆盘子还是这个方盘子，这样就不会烫到手。现在咱们可以直接就这样一下就放上来了。水开上气蒸8分钟。家人们，跟你们说个事，我拍到这的时候麦克风没电了。接下来我后期配音，就是没有背景，就是在它表面随意的撒上小葱花，撒一锅热辣滚烫的肉油，1小勺往上面泼，这样更均匀一点，油也不会多。咱们的蒜蓉粉丝酱就搞定，慢波嘎嘎地来下一。这我自己看不懂我在讲什么。来，我们来尝一口。这东西真的绝了。